欢迎收听自由亚洲电台5月17号的粤语新闻节目，我是潘嘉晴。首先同大家讲今日的新闻提要。港台在四川地震的捐款，大陆官媒只字不提，有网民提及港人捐200亿被举报造谣。大陆脱口秀演员 House 被北京警方立案调查，官方定性他的演出侮辱解放军，而他所属的笑果文化遭到罚款过千万元。英国前首相卓惠斯访台，说香港自由已经被剥夺，不能够容许台湾发生这种事。详细的新闻内容，中国四川省汶川大地震踏入15周年，香港当年的捐款高达200亿元人民币，而台湾亦都捐出超过15亿元，位列前茅。但大陆官媒新浪新闻近日发布各国捐款的统计，香港和台湾都落榜，排榜首的是捐款只有3.5亿元的阿联酋。当日有份带动筹款的香港时事评论员刘瑞兆向本台说，当局的做法某程度上的确伤害了两岸三地民众的感情，亦反映港台和北京的关系转差，北京的官场深受大政策下的斗争情绪影响。听下李若愚报道。根据新浪新闻近日发布的统计，世界八大民村捐款名单中首十位依次是阿联酋、沙特阿拉伯、新加坡、美国、马来西亚、日本、泰国、澳大利亚、印尼、西班牙，分别捐款3.5亿至3000多万人民币不等。不过根据中共官媒和亲中媒体，包括人民日报和大公报、文汇报等过去的报道，香港政府和民间包括政商界、学校和慈善团体，当年分别各捐出100亿，总数高达大约200亿，远远超出今次名单头十位的总和。另外亦都占中国公布全国捐款大约650亿元近1/3，而台湾亦都捐超过15亿帮助汶川赈灾。澳门在灾后10年来亦都斥资大约50亿援灾，并不低于各国的捐款，但是三地就不获上榜。不少香港网民批评连一句多谢都没有，质疑官方为了表一中忘记了港澳台的付出。香港时事评论员刘瑞兆当年亦都曾经在北川灾区步行8日，协助筹款赈灾和学校重建。他说现在内地官媒的报道难免伤害双方的感情，亦都反映两岸三地的关系有别。他又说中国内地当年650亿捐款之中，有大约至少500亿去向不明，地方政府贪污和过分炫耀捐款数字等丑闻，亦都影响了大家的心情。尤其是当时两岸关系或者香港和内地关系都不是那么紧张，香港呢当时还不断宣传血浓于水等等，个反应呢是很热烈的。现在呢大家对于汶川大地震那个的感觉呢，一来已经是一段时候了，另外呢就是现在两岸气氛和香港与大陆那个气氛，民间上面那个的就是感觉呢是跟那段时间很不同的。那因为经历了这么多，尤其是在这个2012年之后，一直到现在那个各方面的摩擦是多了的，令到大家那个情绪上是这么抵触的。近日大陆微博上有网民分享香港民众2008年为汶川地震慷慨捐款200亿的旧闻，被举报为造谣。微博官方最后裁定是不实消息，说当时港澳台只是捐了30多亿，最终这位网民的账号因而遭受扣除信用历史分15分、禁言7日、禁被关注7日的处罚。对此刘瑞兆批评两岸三地关系更加紧张，官方的态度是作茧自缚。你那个大政策是令到两岸三地紧张的，自然会令到下面一些人呢根本不了解当时的状况，就以他们今天的认知来作判断，所以就说有些资料不对咯。而个重点是扩大了现在两地的矛盾，以至最近感情上面的抗拒啦。
咁呢啲嚟講咧，就係因為國內而家官方對香港嘅宣傳咧，成日就側重咗所謂嘅有反對意見、有外國勢、外部勢力，咁啊令到下邊啲人咧，自己本身都係鬥爭情緒、抗拒情緒高漲啦。咁呢啲咧，官方自己本身要去檢視一下呢個環境。如果官自己帶動個嗰個宣傳係多啲所謂嚇血濃於水嘅，多啲互相理解嘅，個氣氛又唔係咁噶啦嘛。我覺得咧，呢啲係有時係作茧自綁啦。至於台灣，不少媒體引述兩岸人士說，大陸政府不單止沒有感謝，反而增加對台灣部署飛彈密度，並且繼續擴大對台軍演，揚言絕對不會放棄武統台灣。這種以德報怨的作為，看在台灣人民眼裡不成唏噓。又說試問習近平和大陸國台辦，到底是哪一個傷害兩岸人民的情感呢？報道又指出，日本在2011年發生311大地震，台灣各界募捐超過200億日元，達到全球之最，而這份恩情日本官方和民間一直緊記於心。自由亞洲電台記者李若如報道。大陸當局周三宣布對脫口秀演員 House 立案，暫停他所屬的笑果文化在北京的一切演出，並罰款逾1,335万元。House 日前在演出时用作风优良、能打胜仗来形容野狗，被官媒编制举报侮辱子弟兵。事源这句说话曾经被习近平用作对解放军的期许，人民日报、新华社已经定性事件为严重侮辱解放军。评论认为，中共没有能力解决内忧外患，故煽动民粹，发动文革 2.0， 做法了加速经济衰退，外资人才流失。听下晴文报道。星期三，北京朝阳公安透过官方微博公布，由于事件造成恶劣社会影响，对姓李的演员立案调查。北京文化旅游局就宣布没收后所属的笑果文化违法所得的近133万元，罚款超过1,335万元，并且无限期暂停笑果文化在北京所有的演出活动。但事件的影响范围似乎不是局限在北京。星期三，笑果旗下的艺人梁海源在武汉的演出取消。另外，估值40亿的笑果文化上市计划怀疑被搁浅。中国传媒业股受事件影响，星期三跌幅超过5%。八九艺术家桂峰认为，事件被当局故意放大，可以视为文革 2.0 的第一张大字报。就是2.0版的文革哪里有个事儿拽出来上纲上线，刚开始是点小事儿，然后你看新华社、人民日报军队参与就是大事儿了。这个偶发事件被他们抓住，无限做大了，就是维稳要把不同的声音消灭掉嘛，就要竖旗子嘛。人民日报同新华社星期二发文，将事件定性为严重侮辱解放军。北京市文化执法大队宣布介入调查。笑果方面就火速跪低，检讨团队话在思想上存在侥幸心理，在管理上存在重大漏洞，表示愿意接受处罚同社会各界的严厉批评，并且宣布作出一系列整改措施，包括立即解除和 House 的合同，对团队分别进行留职观察和减薪处分，对全国各地线下演出进行全面整顿和学习，将会设审核部门，派监场人员全流程无死角把关。笑果保证会对管理层和全体员工以及演员开展常态化教育，来让笑果每一份子真正做到心有所畏、言有所戒、行有所止，不会因为无知导致触碰政治红线和公众底线。而知名肉包博主长国娃夏夏接受本台采访的时候说，中国已经进入了大举报时代，人们发表一切表达的时候都要小心翼翼。大举报时代，民间民粹沸腾，争相举报表忠心，没有敌人便创造新的敌人。于是一向岁月静好的 House 也成了侮辱抹黑人民子弟兵的敌对势力。预想接下来一切有影射中共官方宣传话语体系嫌疑的梗都将逐步成为禁语。长国娃夏夏警告，民粹主义是一把双刃剑，这趟历史倒车会令外资和人才加速流走。
一旦民粹煽动起来，官方再想要平息，只会是心有余而力不足。战狼粉红们不断发威，在国内吓跑外资，加速精英移民步伐，在国外进一步恶化中国国际形象，煽动民粹的中共最终要自己吞下一切恶果。星期一，《环球时报》前主编胡锡进发文，呼吁公众给笑果文化和 House 反省和改进的机会，但很快就被淹没在民粹主义的狂潮里面。观察到事件的旅居日本的资深传媒人贾家认为，事件亦都会打击国内各行各业的信心，令经济环境进一步恶化。无限制的上纲上线，有点阳谷反噬，随意的降低意识形态的这种容忍度的话，你很多产业是没办法发展的。你想胡锡进这个时候都变成良心代表了，那你说你这个意识形态的阀门有多低啊？你要营造良好的营商环境，那就不要动辄文化执法大队就出来。上星期六，笑果的艺人 House 在演出当中形容收养的两只野狗作风优良，能打胜仗。其后 CGTN 新媒体部主编和制片人举报他侮辱人民子弟兵。之前中共军委主席习近平曾经表示要建设一支听党指挥能打胜仗作风优良的队伍，之后这十二个字成为了解放军的口号。自由亚洲电台晴文报道。针对香港各行业出现人手荒，港府公布扩大输入人才清单，将涵盖专业由原本有13项增加到51项，涉及9个行业领域。有劳工组织的立法会议员质疑，人才计划门槛低，人数没有上限，扩大人才清单如同中门大开，又指港府没有咨询业界下迟早撞板。听下董书月报道。港府扩大人才清单，涵盖的专业由原来的13项增至51项，当中新增医疗服务和发展及建筑范畴。而扩大之后的人才清单将会涵盖9个行业领域，包括创意产业、创新科技和海外事务等。有关更新即时应用在现行的3项入境计划。香港劳工及福利局局长孙玉涵星期三在立法会外面见传媒，他说已经检讨人才清单，以符合人才的要求，最起码要有大学毕业和一定工作年份。清单涵盖的人才需要符合一定标准，期望每年可以吸引35000名海外专才来香港。在人才方面，我们的绩效指标，即大家惯用的 KPI， 就是一个大的 KPI 来的。个大的就是行政长官所说，在今年和未来的两年，每一年我们的目标是至少可以吸引到35000位海外的专才来到香港，而他们来香港的时间是不少过12个月。工联会四名立法会议员星期三批评港府宣布扩大人才清单计划，事前没有咨询劳工界，质疑计划门槛低，人数没有上限。劳工界议员郭伟强更质疑目前是中门大开。扩大这个人才清单呢，当然大前提就是说香港要抢人才，但是是不是抢人才就可以中门大开，不设任何门槛和把关呢？在没有把关的机制情况下会出现什么问题呢？在目前的情况下，政府因为没有把关也都没有深思熟虑，所以呢其实对于怎样保障本地工人的就业和上流呢，可以说是零。我们在这里希望政府能够注意一下现在目前打工仔面对的情况，不能够因为说抢人才就什么都不谈。现在似乎最近政府出来 的一些政策都是不打算和劳工界谈，这个是会出现问题，迟早会撞板。人才清单在2018年港府首次公布，并在同年8月起应用在优才计划，初时共有11项专业工种，后来再增加到13项。行政长官李家超在去年施政报告宣布将更新这个清单，以反映各专业的最新短缺情况。至星期二，港府公布经检讨之后，人才清单扩展至51项专业工种，除了加入新的职业，部分原有职业都有调整内容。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董书月报道。事隔27年再有英国前首相访台，卓惠斯周三访台期间发表演说，强调台湾位于自由民主奋斗的前线，西方必须致力捍卫。
去引用香港的自由被剥夺做例子，故不能够容许台湾发生这种事。不过对于黎智英的儿子早前批评英国政府未有为父亲一事强硬表态，卓惠斯未有正面回应，只是说希望英国政府尽其所能帮助香港。听下纯音报道。英国前首相、现任下议员卓惠斯星期二晚上抵台，展开为期五日的访问行程。他行程第二日的重点是上午应台湾智库两岸交流远景基金会邀请，在台北君悦酒店发表演讲。25分钟的演讲围绕台湾的民主和自由发展。卓惠斯强调台湾是自由民主灯塔，位于自由民主奋战的前线。台湾很清楚目前的威胁。You here in Taiwan know what the threat is. 在台湾的你们知道威胁是什么，你知道选择是什么，这个是暴政取代自由，是控制而并不是选择，是武断的决定，非适切的正义。你之所以知道这种威胁是什么，是因为在80英里之外有一个极权主义政权，这个是现实。卓惠斯说，从六四事件和香港实施港区国安法等等可见，自由被剥夺时社会会出现怎样的情况。故此他说不能够允许这些再发生在台湾。他说他们唯一的选择是姑息讨好，亦或是采取行动避免冲突。他并提到当台湾自由受到威胁，台湾人民会挺身而出。但台湾都需要自由世界盟友的支持，我是盟友之一，而且我要告诉你们，台湾在自由世界拥有很多很多朋友。在演讲后的记者会，蔡惠斯被问到怎样看一传媒创办人黎智英之子黎崇恩批评英国政府未对本身是英国公民的黎智英做惯压强硬表态一事，他未有正面回应。I want the UK government to do. 当我担任外交大臣的时候，我们取消了英国法官在香港服务的资格，因为我们根本不相信香港法治会被遵循。所以是的，我相信政府在这种情况之下会竭尽所能，但可悲的事实是香港失去了自由，我们不希望见到其他任何地方失去自由。他都提到经济不约的概念，认为西方国家应该组成经济联盟以对抗中国。虽然中国是全球第二大经济体，但当所有 G7 国家和欧盟相加起来，经济体超过全球 50%， 是一股可观的力量。两名在台港人包括傅汤和前中大学生会外务副会长罗子伟，同日早上大同香港在殖民时期的龙思琪，以及用英文写上制裁国安法法官释放黎智英的华额，到达卓惠斯发表演讲的会场外。他们希望能够亲身向卓惠斯递交请愿信，希望卓惠斯能够说服跨党派议员和英国政府谴责中共和港府剥夺黎智英和所有香港政治犯的政治权利、言论自由和人身自由，并要求释放所有政治犯。我觉得到而家今日为止，英国真系冇真系做到可以施压令中共政府惧怕佢侵害咗人权之后，佢会受到有任何嘅后果。希望英国政府可以做得更加多。中国驻英国大使馆同日发长篇声明表示不满，中方认为卓惠斯访台有挑衅之意，试图挑动两岸对立和对抗，加剧两岸紧张态势。自由亚洲电台记者纯音台北报道。一直就明年一月总统选举派边个参选迟疑不决的国民党，在周三举行中常会正式提名新北市长侯友宜上阵，意味着大半年后的大选将会是国民党的侯友宜和民进党的赖清德对决。侯友宜表示，国际情势兵凶战危，台湾的年轻人看不到未来，必须政党轮替才能够救台湾。而侯友宜虽然赢得党内的初选，但在支持度上仍然输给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近六个百分点。听下中广正在台北报道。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在中常会表示，根据科学数据和各地院市长、立委的共同意见，宣布征召新北市长侯友宜参选2024年总统。
侯友宜支持的时候，除了感谢国民党之外，亦感谢今次党内初选落败的红海创办人郭台铭成全。他表示展现破釜沉舟的决心，要参选就要胜选，团结国家带给人民希望。现阶段我们的国家在国际情势边凶战危，国内冲突对立百废待举，让年轻人看不到未来，我们必须大破大立，再次让政党轮替，才能够救国家救台湾。在国民党宣布侯友宜代表参选总统的同时，争取党内提名失败的郭台铭在脸书贴文恭喜对方获得征召提名，代表国民党挑战2024总统大位。郭台铭指侯友宜是国民党内最稳固的民意基石，由他承担更大的责任是理所当然，亦是国民党内最好的人选。郭台铭重新将信守承诺，尽最大努力支持侯友宜在大选胜出。国民党随后亦公布综合全台民调比较，结果显示侯友宜以37%支持度少输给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0.9%。美丽岛电子报民调就显示赖清德以45%支持度胜过侯友宜的39.3%。不过民调亦显示，如果台湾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同侯友宜搭档参选，两人目前以46.6%支持度领先赖清德的40.7%。民调专家戴立安接受本台访问指出，两岸关系将是今次大选重中之重，将左右未来民意支持度。侯友宜在两岸政策上未有太多表述，未来表态之后会影响支持度，而赖清德台独倾向深入民心，可能在选举后期产生不良影响。他也认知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说他过去很明显的给民众鲜明的印象，他是主张台湾独立的一个政治工作者。几个月前，美丽岛民调其实也问民众，这个赖清德、侯友宜跟郭台铭，民众认为他们的统独立场是什么？那时候有过半的民众认为赖清德的统独立场是主张台湾独立的。至于对香港政策，两党总统候选人尚未明确表态。台湾铜锣湾书店店长林荣基接受本台访问，认为相对于民进党，国民党如果重返执政，对港人更不利，而且更不喜欢开放更多港人来台。你说国民党如果香港人，即是他对香港人好，都香港人过来台湾，对他亦都不利的。大家都知道香港人不会支持国民党的。咁如果香港人喺台湾攞到个身份证，个票会投喺边度呢？就一定唔会投喺国民党㗎啦。係咪？今年66岁的侯友宜出生在台湾嘉义，曾经担任刑事警察局局长、警政处长、警察大学校长。2018年击败民进党候选人苏贞昌当选新北市长，去年10月竞选连任成功。自由亚洲电台中广正台北报道。跟住落嚟有几则新闻简讯，听下胡海文同大家讲下。香港反修例运动期间的马鞍山烧人事件，一对当时在场的夫妇被控公众地方扰乱秩序罪，后来被裁定罪名不成立。律政司不服上诉，指原审裁判官未考虑涉案夫妇的指骂可能会引致暴力，答辩方反驳说，如果律政司的讲法成立，应该控告施袭者。法官听完陈词之后，将会择日颁下判词。中国国家统计局在星期二公布的数据显示，上个月16至24岁年轻人失业率达到 20.4%， 几乎是全国失业率的4倍。有经济学家指出，这个创纪录的青年失业率在未来几个月还可能会进一步攀升，原因是今年夏天估计会有1158万个毕业生将会涌入人力市场。纽约时报报道，影音分享平台 TikTok 的中国母公司字节跳动，一名36岁译音如稳图的前高层，近日入禀美国三藩市法院，指控这间科技巨头存在不法文化，除了摄取竞争对手的内容，推动贿赂监管官员之外，还充当中共宣传工具，将支持香港民主抗争的内容降级。他更加反驳 TikTok 首席执行官周受之早前在美国国会的政工，直指该公司的中国工程师能够取得 TikTok 在美国后台的数据。
美国在星期二宣布五宗技术盗窃案，涉及窃取技术令中国、俄罗斯和伊朗受益。被起诉的人士当中包括一名曾经在苹果公司工作的中国工程师。综合外电报道，加州法院已经起诉这一名35岁亦因王维宝的中国工程师。他在2016至18年在苹果公司担任软件工程师。2018年被搜查住所之后只是几个钟头就逃离美国前往中国。他被指控由苹果公司窃取自动驾驶汽车的技术和其他的商业机密。加拿大保守党议员庄敏浩和他的香港屋企人遭受到中国当局恐吓，事件引发轩然大波。加拿大和中国互助外交人员作为当事人，庄敏浩星期二黄昏出席加拿大下议院程序和议院事务委员会作证，表示北京已经不是第一次对他和他的香港屋企人作出恐吓，并且指他曾经三次与加拿大安全情报局接触，概述了威胁事件的始末。而加拿大安全情报局就说，除了庄文浩之外，他们已经联络了两名怀疑亦都受到中国恐吓的议员，其中一名是香港移民关维正。更多详尽的新闻和评论节目请到本台的官网收听收看。自由亚洲电台这一节的广东话节目报道完毕，多谢收听，再见。 This concludes our program from Washington.